一起来听主任牧师的领向正道创世纪讲解第81讲。亲爱的各位圣徒，全世界以及全国之教会的圣徒们、之圣殿的圣徒们，全世界通过因靠网做礼拜的全体圣徒，收看今天的各位观众。父神给将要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用皮子做衣服给他们穿。这用皮子做的衣服是父神的爱的关怀，对亚当来说是恩典的绳索，得救的绳索。父神向为了接受人类耕作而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赐给了如此的爱的凭证。此后父神向亚当的后裔也在每个时代都显出爱的凭证。父神向将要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所赐的爱的凭证就是第一，即使以色列犯罪背弃了神，神也没有离弃以色列，仿佛神在单恋一样，通过先知们继续向以色列传递爱的信息。那其中给大家说几处圣经章节，首先在以赛亚书49章15到16节说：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既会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你。看哪，我将你铭刻在我掌上，你的强名常在我眼前。耶利米书31章3节说：古时耶和华向以色列显现，我以永远的爱爱你，因此我以慈爱吸引你。在耶利米书31章20节说，耶和华说，以法莲，也就是说北以色列，是我的爱子吗？是可喜悦的孩子吗？我每逢责备他，仍生顾念他，所以我的心常恋慕他，我必要怜悯他。在何西阿书11章1节说，以色列年幼的时候我爱他，就从埃及召出我的儿子来。何西阿书11章4节，我用慈绳爱所牵引他们，我带他们如人放松牛的两腮夹板，把粮食放在他们面前。神不是只爱以色列百姓，也连续外邦人，甚至向以色列的敌国亚述的百姓也彰显了神的爱。就是在约拿书4章11节，神说：何况这尼尼微大城，尼尼微是亚述的首都，其中不能分辨左手右手的有12万多人，是在说外邦人，并有许多牲畜。我岂能不爱惜呢？我们的主耶稣也知道父神有多么爱以色列百姓。在马太福音23章37节说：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你常杀害先知，又用石头打死那奉差遣到你这里来的人。我多次愿你聚集你的儿女，好像母鸡把小鸡聚集在翅膀底下，只是你们不愿意。我们圣徒们也如此。我们的神有多么爱各位，为了让大家得救，呼召了大家，并且在中信心，还彰显神迹奇事全能的做工。但是还有不信而丝毫领悟不到神的做工的人，是为着急，领悟不到自己现在是否能得救进天国。圣徒们得到父神的爱的凭证了吗？父神向所有人类赐予了大而确切的爱的凭证。
在罗马书5章8节说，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也就是说，神有多么爱我和大家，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耶稣作为挽回祭献上，就是为了拆毁神与我们之间建立的罪墙，作为挽回祭献上。그래서 십자가의 처형, 손발에 잠못 박히고 가시관, 멸관 쓰시고 옆구리에 창으로 물과 피를 쏟으시고 자기 독생의 아들을 이렇게 희생하시면서까지 우리를 사랑하셨다. 이것이 바로 하나님이 우리를 사랑하시는 확증의 표라 이 말입니다. 얼마나 우리를 사랑하신다고 합니다. 또 이 재단도 마찬가지입니다. 하나님이 얼마나 사랑하십니까? 그 사랑하시는, 사랑받을 만한 이유가 있는 거죠. 얼마나 사랑하세요. 저 지금까지 그 많은 기사와 표적과 권능으로 함께 오지 않았습니까? 하나님이 재단 내리시는 얼마나 많은 기사, 표적, 권능들이 있습니까? 그래서 얼만큼이 재단을 사랑하시는가를 나타내고 있습니다. 저나 여러분을 사랑하시는 증표는 바로 예수. 자기 아들을 화목제물로 이렇게 드려서 하나님 우리 사이에 죄담을 헐게 하신 이것이 우리를 얼만큼 사랑하신다는 사랑의 증표입니다. 그 이상 증표가 어디 있습니까? 그 이상 증표가 어디 있어요? 没有比这更大的凭证了，更确切的凭证了。有谁能把自己的儿子，自己所爱的儿子，当作牺牲的祭物，而且呢是为了罪人、为了恶人，引导至得救之路呢？在2000多年前，以救主、救世主来到这地上的耶稣，就是父神对我们的爱的凭证。圣灵在不断地向我们显现父神的大爱。在罗马书5章5节说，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这是父神通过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比浇灌在我们心中的意思。其实父神真是向人们施予了受之有愧的大爱。更何况我们万民的圣徒们，2010年得蒙了无法想象的大恩宠。圣徒们都是从父与主那里得到爱的凭证的有福的圣徒。直到主再临的那日为止，对主的爱不但不能冷淡，要更加火热。我们得到了世上任何处也不能得到，与什么也不能换的那慈爱。奉主的圣名，祝愿大家都能靠着那慈爱而更加充满。亲爱的各位圣徒，现在看主题经文22节，耶和华神说，那人已经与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现在恐怕他伸手又摘生命树的果子吃，就永远活着。在此说耶和华神说，然后后面呢还有已经与我们相似的表现，因此我们就能够知道当时不是父神独自所在。当然有好几处就是有这样的记录，就是圣子、圣灵、神一同商议关于亚当的事情，所以使用了我们这个表现，神、我们与我们。父神很清楚地知晓以亚当犯罪的代价，在公义当中要受怎样的处罚，但并不是立即把亚当从伊甸园逐到地球，是三位一体的神一同在此深思熟虑后
所下的决定。像这样，三位一体的神拥有能理解人心的人性的一面，当然也拥有绝对的神性，并且三位一体的神时常一同做工，不是其中的一位独自进行。三位一体的神不是只有外形从原本之神那里分离出三位，是当于内涵物的全能、神性、人性也一同分离出来。当然是按照各自所担当的使命，神性和人性的比率稍稍有点差异。圣子神比圣灵神在神性方面比人性方面呢体现得更强一些，这也意味着圣灵要比圣子神在人性方面体现得更为强一些。圣子神与圣灵作为神的儿子与父神的位格不同，但是父神把圣子神和圣灵作为同等的神的本体来对待。举一个例子来说明，如果大家是一个公司的总裁，有两个儿子，这两个儿子长大成人，也积累了许多经验，到了能够一同经营公司的年龄，很快两个儿子也成了经营公司的理事会的一员。这时公司也发生了一件重要的事情，公司老总会召集理事会的成员，向他们问他们的意见。如果大家是那位公司老总，能够像代理事会的成员一样来同等的对待两个儿子吗？若想真心的同等对待他们，即使他们提出与大家不同的意见，也要能够倾听他们的意见，不会说他们是我的儿子，要随从我的意见，这样希望他们无条件的支持自己吧，因为他们的意见也有可能对，所以呢要尊重他们的意见。我们的父神对于圣子、圣灵神也是以原本之神的本体来同等的对待，即使位格不同，也没有区别对待。这不是说三位一体的神对于某种事情曾有过不同意见的意思。圣父、圣子、圣灵神在所有的事上意见都是一致的。三位在善与爱、公义当中是心合一。因此耶稣在被抓之前向父神献上这样的祷告。约翰福音17章11节说，从今以后我不在世上，他们却在世上，我往你那里去。圣父啊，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叫他们合而为一，像我们一样。在这里，他们在狭义上指的是当时留下来的耶稣的门徒，在广义上指的是信耶稣基督成为神的儿女的所有圣徒。耶稣恳切的祷告，如同三位一体的神是合而为一，希望神的儿女也能与神合而为一。神是灵，所以只要作为神儿女的大家成就属灵之心，就能够与神合而为一。根据成就了多少灵心，也就是说，因为神是灵，根据成就灵心的程度，证明效法了多少神。因为神是圣洁的，只要作为神的儿女的大家成为圣洁就可以了。因为神是完全的，所以我们也要完全。神是圣洁的，所以我们也要圣洁。这就是效法神的儿女的样子。根据进入灵的程度效法神，根据进入全灵的程度效法神。进入全灵填充还要填充1%、2%、100%的时候，才能说是真正的效法神。但那也不是100%，还有下一个阶段。不是在此填充能填充100%，然后还有那下一个阶段。
就是这样，要效法父神，总有下一个阶段。在马太福音5章48节，耶稣说：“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神向我们命令，要让我们完全像父神完全一样，让我们也要成为完全。按照大家成就圣洁与完全的程度，能与神合而为一，也能彼此合而为一。如果对方脱离了真理，也为了成就和睦而配合对方，这就不是在真理里合而为一。要因对方和自己都在真理中而自然的合而为一，要在真理里面合一。圣经里面对儿女们、对父母们也说，要在主里面，一切都是在主里面，要在主里面教训儿女。夫妻之间的关系也是一样，家族之间的爱也是一样。如果是不在主里面，是在主外面，那都是属肉的。那些属肉的呢，就要断绝，属肉的情感都要断绝。这样的时候才能够进入到主里面，在主里面，属灵的爱才是真实的。三位一体的神本为善，但是他知晓一切。亲爱的圣徒们，到现在为止说明了三位一体的神对亚当的事件而再一次深思熟虑的内容。那时父神说，那人已经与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在这里，那人是指亚当，但是呢，也包括夏娃。因为亚当具有代表性，所以神向亚当所说的话，也同样适用于夏娃。亚当作为起初的人被造，夏娃是用亚当的肢体所造。从父神那里得到权柄和能力的人也是亚当。那么亚当像三位一体的神一样知道善恶的这话语是什么意思呢？亚当以前只知道善，但是现在呢，是不仅知道善，还知道了恶。在在吃善恶果之前只有善，所以只知道善不知道恶是什么。但是在吃善恶果后才知道了恶，所以知道了善恶。三位一体的神本为善，但是也洞察着人内心深处的恶，因此邪灵的世界最终也不能逃脱，终究是不能逃脱神的统治。正如神知晓善与恶一样，亚当从此也知道善与恶了。但是知道善恶的程度有很大的差异。为了有助于理解，来说明当时亚当的情况，亚当是用地上的尘土被造后，因父神去入的生气而成了生灵，也就是说成了有灵的活人。生灵是不完全的灵，不是像父神一样神性与人性兼备的存在。生灵亚当所拥有的人性也与属肉体之人所拥有的人性有差别，因为在不知道相对性的情况下，只是通过神所教他们的知识所得到的人性而已。虽然亚当拥有属于灵的知识和能力，但是与三位一体的神相比，还只不过是极少的一部分而已。如此的亚当摘吃了善恶果，就开启了对于至今未曾知道的新的世界的眼睛。例如我们学生们在信仰好的父母底下成长，然后进入中学、初中、高中、大学，偶然呢接触世界，或者是说结交了坏朋友，
这样的话呢，逐渐进入世俗的东西，那么就会变，以前乖巧温柔的样子变成相反的样子。开始认识新的世界，就是对仇敌魔鬼主管的世界产生了兴趣。知道了有与善相反的恶的世界，与真理相反的非真理的世界，但是这样有新的认识的本身并不是罪，甚至踏进了与善相反的恶的世界，与真理相反的非真理的世界，这才是罪。亚当在吃了善恶果，就已经踏入了那黑暗的世界，因为成立了没有顺从神话语的分明的罪。 이로써 아담은 생명의 존재에서 다시 유구 사람으로 갔습니다. 从是生灵的存在，重新回到属肉体之人的处境。因为我经过这样的过程，所以非常清楚，属肉体之人是没有资格生活在属灵空间的伊甸园。 因为用这地上的土所造的，所以回到属肉体的状态，就适合这地上的生活。 이에 삼일체 하나님께서는 아담과 하와를 에덴 동산에서 이 땅으로 내려 보내기로 하셨습니다. 이런 의도로 그가 그 손을 들어 생명나무 실과도 따먹고 영생할까 하노라 말씀하셨죠. 以这种意图说，现在恐怕他伸手又摘生命树的果子吃，就永远活着。当然，这话语也在告诉我们生命树的果子的效能。即使摘吃了善恶果，如果摘吃生命树的果子，也会永生。 为了阻止摘吃生命树的果子， 그래서 제2하늘에는 제2공간 하늘에는 바로 어둠의 세계가 있고 第二层天呢有黑暗的世界，也有伊甸园，所以呢让把守大地，把守东边生命树的道路。 왜 지키게 했어요? 为什么要把守呢？ 하나님의 아담에게 권세, 능력 이런 거 다 因为神赐给亚当权柄、能力，能够支配治理、征服。 지금 동편을 지키게 했다면, 让他把守东边， 지키게 했다면, 把守伊甸园。 원수 마귀가 因为仇敌魔鬼在第二层天的黑暗的世界掌权，所以为了不让仇敌魔鬼趁机而入，所以赐给这样的权能来把守。如不把守，仇敌魔鬼吃了生命树的果子也会永生，所以呢，让把守生命树的果子。 即使是犯罪的亚当，若是吃了生命树的果子，就会永生。 바로 하나님께서는 지금 이 말씀으로 유구 사람으로 전락한 아담을 에덴 동산에서 내보낼 수밖에 없다는 결론을 내리신 것입니다. 아담은 에덴 동산에서 영생을 누리면 안 되고 유구 세상에 가서 유구 질서를 쫓아 살다가 죽음을 맞이해야 한다는 뜻이 담겨 있죠. 面对死的意思，因为是用尘土所造，所以呢还要归于尘土。 所以之后，神就做了打发亚当和夏娃的准备。那么这就是亚当的结局吗？不是的。父神知道亚当即使在 属肉的世界生活，结果也会悔改而得救。是神所创造的人类的始祖，下地狱怎么能行呢？所以呢，神是能够让亚当得救的。那么亚当就能在比伊甸园的层次高的天国永享 享受永生，这样接受人类耕作的亚当，拥有了在伊甸园生活时不同的另一种
人性。在伊甸园时的有灵的活人亚当所拥有的人性是知识上知道的人性，现在是通过相对性的体验学到了用全身心亲身感受的人性。有这样的差异，例如感受过悲伤的人与没有感受过悲伤的人对喜乐的感觉是不同的。这在地上深深感受过悲伤的人，还有没有感受过悲伤痛苦的人，在富足的家庭出生，也没有经历过这些贫穷，还有悲伤。那么跟体验到经历过这些悲伤贫穷的人来相比是不同的。那么到了天国会如何呢？没有体验过悲伤的人，还有体验过悲伤的人，谁会更加感到幸福呢？当然是体验过的人。悲伤也要体验，喜乐也要体验。如果在这地上没有体验过这些，去了天国，那么也不知道什么是悲伤痛苦，所以呢，对喜乐呢也没有太大的那种感受。那么在这来到这地上，当然呢要体验喜乐、悲伤，要体验这相对性是有差异的。根据体验的有多么深，是有差异的，就会知道喜乐是什么，悲伤又是什么，也知道爱是什么，恨又是什么。幸福也是当经历苦难的人所感受到的幸福，还有没有任何苦难而生活的人感受的这幸福呢？深度和浓度是有差异的。那么三位一体神的人性如何呢？与属肉之人所拥有的人性比较一下，神的人性是属于神性的属灵的人性，人的人性可以说是属肉的人性，是有一些难的，但是希望大家能够好的理解。神的人性是在完全分辨善与恶当中只行善的人性。神的人性的层面是能完全的分辨善与恶，而且是只行善的人性层面。相反，属肉的人所固有的人性是因不具备完全辨别善恶的能力，受自己的感觉和情绪所支配和操控。善有4阶段，要达到4阶段的善还很深奥。善进入善的2阶段的人也很了不起，在外邦人来看的话呢，善的1阶段、2阶段也是很了不起的，但是在神的这一边来看的话呢，还不是，至少呢要进入善的3阶段和4阶段。那么善的1阶段和2阶段呢，也是很了不起了。不知道属灵的世界也是一样，不知道属灵的世界的人怎么能够说是分辨灵呢？怎么能够谈论属灵世界呢？因为不知道，根本不知道属灵的世界，不知道灵是什么，还论断定罪。以爱来举个例子，因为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了我们。这爱是爱中的至上的爱，是非常深厚的至上的爱，做到了付出自己一切的至高的爱。属肉之人的爱却与如此的属灵之神的爱相反。就是再怎么说爱，那么属灵的爱和属肉的爱是相反的。何况神的爱和属肉的爱，属肉的爱再怎么深也是算不得什么。所以呢，不能把爱比喻为是属肉的，用属肉的爱来比较来证道。那爱怎么能够跟神的爱相比较呢？那样的例子很多。以前我小时候看的一本小说，好像是法国
夫妻间的感情呢是非常深厚。妻子非常爱丈夫。그런데 어느 때가 남편이 돈으로 속인 거야. 그걸 속은 걸 안 아내는 그렇게 사랑했던 사람 妻子呢知道丈夫欺骗了自己，所以呢就背弃了那份爱， 떠나버리죠. 就说你不爱我，就离开了。那么那妻子爱丈夫的爱是什么呢？ 남편이 돈으로 속였다고 因为丈夫用钱来欺骗了自己， 就离开了丈夫。那么这是真正的爱吗？ 이게 육적인 사랑은 그런단 말이에요. 属肉的爱就是那样，即使说爱得很深，也不能以属肉的爱来说是爱。只有属灵的爱才是真正的爱。 악이 없는 흠이 없는 티가 없는 是没有恶没有瑕疵的爱，不是腐朽发臭的变质的爱，是不变质的爱，在任何情况下也不变质的爱。 如果大家了解神的深奥的爱，就绝对不会惧怕神，因为知道神是爱，所以是不会惧怕神的。 当然呢，也绝对不会犯罪的。是绝对不会犯罪的，所以呢，也不会惧怕神。因为知道神的爱，知道神是绝对不会离弃我们，神不会掩面我们，不会说我们做错了一两次就说我不认识你。问题是我们人类背弃神，掩面神，离开神。 爱与神为敌的仇敌魔鬼，顺从仇敌魔鬼。神不会先背弃赐予我们的爱。如果了解父神的深奥的爱，就绝对不会犯罪，也不能行恶。所以不会惧怕神，因为按照话语生活，活在光明当中。 这样的生活才是真正的幸福，是非常幸福的。有许多圣徒们如此爱神，所以呢，现在我这样正道呢也很轻松，大家呢也很容易能够理解。以前呢，在开拓当时。 比如，我讲关于这个意念的正道，看什么想往下继续想呢，也是想不起来。就是想想非真理也不行，想不起来。人们呢不想去想，却总是浮现。不想就好了，不恨就好了。不想猜忌嫉妒，却总是更加浮现。更加猜忌嫉妒，更加恨，更产生淫念。看到女人就产生淫念，还有看到男人就产生淫念的女人，是多么痛苦呢？ 但是现在有许多进入灵的人，现在呢会体验这些，进入灵就真的不产生那样的意念、淫念、恨心、猜忌、嫉妒都没有，都消失了。所以呢，过信仰生活是很幸福的、喜乐。当这样进入灵之后，以前有过的这些猜忌、嫉妒、恨心、奸淫、淫念等等，这一切就是想浮现也都想不起来，浮现不起来。 要想起来呢，又会马上就会忘记。在以前1982年度我开拓教会的时候，如果讲这些内容的话呢，圣徒们是不能理解。那时候我还是传道师，在读神学的时候，我也是行全能的时候呢，他们不能否认，但是呢不能理解。即使再怎么吵，只要我不想听，就听不到声音；即使有再怎么难闻的味儿。 只要我不想去闻，就感觉不到味儿。那时候呢，我也说到了
时候，我说这些话呢，你们都会理解的。也就是说，进入灵的时候，进入全灵的时候，能够理解我所说的话。所以呢，要进入才知道，要进入灵，要知道属灵的世界，才能够谈论灵。没有进入灵，还在肉体当中却论断定罪，根本不知道有属灵的世界，也没有体验到。所以呢，就开始这论断定罪。我在护照作为主仆的时候，那时候被护照为主仆，然后呢，我就是在祈求父神再次赐给我声音。如果是呼召我为主仆，再次赐给我声音，让我能够听到声音。我那时候呢，有几个月时间就是彷徨。我是到首尔周边的祷告处，然后在神面前祈求，再赐我声音。如果是呼召我为主仆，求父神再赐我神的声音，告诉我。我为什么做那样的祷告呢？为什么没有马上就阿门呢？因为那时候我已经没有什么记忆力的状态，而且呢，年纪呢也是都快到都40岁了。读神学也是那样，以前学过的内容也都忘了，英语也都忘记了。那时候呢，我是非常暗淡，没有记忆力，所以呢，我为了确认神是否真的呼召我为主仆，然后呢，如果呼召我为主仆是神的旨意，求父神让我再听到您的声音，我就这样祷告。但是呢，前天就是我下山，然后就是周六那一天，牧师呢找到我，说让我在主日是做代祷，因为我是刚从山上下来做祷告，然后下来就是为听父神的声音祈求。但是那时候呢，牧师来找我，让我做代祷。我就跟牧师说，牧师，我现在真的是不能做代祷的情况，对不起，我没有做代祷的自信，这次呢就别让我做代祷了。对我来说呢，几乎没有那样的事情。这是第二次有那样的事情。初信徒的时候什么也不知道，那时候呢让我当主日教师，我也不知道，我也不懂圣经，还让我做主日教师，我没有自信，所以呢那时候我也是推迟了牧师。以前我也讲过，因这事件呢，我好久都没有得到方言，悔改之后呢才领受到方言。以前给大家这样讲过，所以这是第二次。就是让我别让我做代祷，我就这样跟牧师说，牧师呢不允许，说你还是要过来祷告，我很着急。是我的情况呢是不能做祷告的情况。那一天晚上就是关店铺的门是11点50分左右，那时候做祷告的时候呢，就是把椅子都给整理之后呢，我们就是铺个席子，跟祷告院长在那里做彻夜祷告。孩子们呢进入地板炕，到那地板屋到那边呢睡觉，我们呢就是要铺席子，然后彻夜祷告。在这样的情况下做祷告，是呼求祷告。那时候是到了凌晨1点来钟。我再次听到父神的声音，天门打开，那是店铺天棚漏个洞，还是夜晚？天棚漏个洞，就是真的就像是漏个洞一样，不是真的就是漏洞，就是我能够这样看到，就感觉像天棚漏一个洞一样，看到了就是天门打开，我听到了神的声音。主的声音呢，我是经常听，然后说要让我看圣经几章几节就祷告，但是听神的声音呢，那时候是第二次。原来神的声音是这样，是非常清澈洪亮。那个声音呢，我到现在呢也不能忘记。
就是这样，我与神交通。祷告院院长呢在旁边做祷告。祷告院长呢他没有听到任何声音，但是呢他说他能够知道是我与神在交通当中，在听神的声音。因为同样的领到那种感动，用光来同样的被同样的是被围绕着，所以我的心呢就像是要漂浮起来要飞起来一样，像是要穿透了这屋顶。我就想啊，原来被提的时候应该是这样，就让我们来的时候我们就会轻松的非常轻飘飘的会飞起来一样，就是感觉不到身体的重量，非常轻飘的感觉。所以几个月来我苦恼的那事情呢瞬间就消失了，因为得到了圣灵感动感化充满，所以那么幸福。然后到了早晨，我呢，因为跟牧师已经说了不要就是让我做祷告，但是呢那一天早晨我就怕牧师呢真的是不让我做代祷，我就是很想做代祷，心里燃烧起来，我想我一定要做代祷。然后那一天呢我去教会去的是比以往还要早一些，坐在最前面，我就怕牧师是不是真的是换了别人做代祷，我还在担心。但是呢，牧师没有换别人祷告，所以我做了代祷。做代祷的时候，我也不能控制我的嘴唇，就是在圣徒面前呢，代祷的内容就是责备的话。那时候我算得了什么呢？还有牧师在，还有传道时，我只是执事的时候，但是呢，在做代祷的时候呢，我就是责备圣徒们，还有劝士们。我说这些偷盗的人呐，这些盗贼，我就是这样说。偷盗1/10的人，代表祷告做15分钟，我还是第一次。正道时间也没有多长，但是呢，我也忘记了，无法控制我的嘴，我全身都是发抖，无法控制，不断的流出这样的话，在感动当中。代祷结束之后，我回到座位，我也不能看前面，我也不能看后面，只是低下头来，然后等礼拜都结束了，通知都结束之后，那时候我感到很不好意思，很羞愧。然后牧师呢，礼拜结束之后就下来就跟我握手说：“只是啊，我真的很蒙恩典，受感动了。”然后呢，圣徒们呢，于是到我面前来到我呢，就是说：“只是啊，真的受感动了，非常蒙恩典。”我呢，连头都抬不起来。就是这样，受到圣灵的感动的时候呢，是无法控制的。神来主管舌头，主管嘴唇。祷告呢，也是在感动当中先生的祷告。说是爱某个人，但是只要不合乎自己的利益就恨对方，这就是属肉的爱。不能恒久忍耐，还生气，根据自己的情绪时而喜欢，时而讨厌。这是什么爱呢？爱呢要不变，怎么能够说喜欢又讨厌又恨？两个人是非常相爱，然后谈恋爱结婚，结婚过了没几年就要说离婚要分居，那怎么能够说是爱呢？就算是在任何情况下，如果是我因着爱结了婚，那么就不要说我们离婚吧这样的话，不要说我们分居吧这样的话，也不要说。这怎么能够说是爱呢？如果真正爱的话呢，就不能说我们离婚吧，我们分居吧。主婚人也是说要白头偕老，要这样一条心，互相依靠，互相信赖。我呢非常感谢，
이렇게 오래 살았지만 죄송합니다. 오래 사신 분에 비해서는 虽然跟结婚时间长的人相比还是不够，但是我到现在不管怎么样呢，我没有说过一次我们离婚吧这样的话，也没有想过，也没有说分居吧等这样的话。无论如何呢，我就是想理解、想饶恕、想配合对方，就算是与自己的想法不符合，也不符合自己的教养到这一切，我也是努力的这样生活，也没有说我们离婚吧。我也没有过说想要离婚的这样的念头想法都没有。我呢是在做这个属灵的爱，我没有改变，我的爱是没有变过，在父神面前呢也是时常感谢。为了满足自己的情欲而难为对方，这就是属肉之人的爱。但是神说我们也能拥有神所拥有的属灵的人性，神所拥有的属灵的人性我们也能够拥有。彼得后书1章4节说，因此他已将又宝贵又极大的应许赐给我们，叫我们既脱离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就得与神的性情有份。신의 성품에 참여하는 자가 되게 하려 하셨으니라고 말씀하셨지요. 신의 성품에 참여하는 자가 되게 하려 하셨다. 여러분도 如果大家离弃属肉的属性，成就了灵心，那么就是与神的性情有份。这是神的旨意，神让我们这样。若是你们参与了与神的这个性情有份，那么是不行的。我们父神没有这么说过，时常让我们效法父神。我是完全，如我是完全一样，你们也要完全；我是圣洁的，你们也要圣洁。父神时常是这样说，在圣经旧约和新约都是在这样教导我们，告诉我们。人性要改变为属灵的人性，能够接近神的人性。当然，越接近越好，这是父神的旨意。神的儿女们，神们愿意神的儿女效法他，不是会说你们不能效法我。你们是属肉的人，神会这样说吗？不会的。神连将他的独生爱子都赐给我们，所以呢，我们要效法神。我们越是效法神，神会越高兴，要更加效法神10%、20%、30%、40%、50%，就是这样。效法的越多，我们父神就更加喜乐。那么进入灵之后，还要100%的效法，进入全灵还要更加效法，进入全灵的也有100%。那么那就结束了吗？不是，那不是尽头。进入全灵之后，还要一点一点的填充1%、2%，然后呢，要100%的这样去效法神。如果能够这样的效法神的话呢，就像亚伯拉罕、像以利亚、像以诺、像摩西一样。并不只是有这样的层次，有这样的次愿。所以到那个阶段的话呢，就是效法了神，效法了很多的神。但是呢，那还不是全部，还有更深层的属灵的境界。那时候呢，父神就会说要归于无。全灵呢也要归于无，那个境界呢是非常深奥的。神呢不会向任何人都这样要求的，是非常不容易的，要经受很多的熬炼，要战胜所有的熬炼。如果进入这样的境界的话呢，是非常幸福的，真的是非常幸福。就算是犯了很大的罪的人，也是想让他能够得救，就算是给教会带来很大的损失的人呢，也是想让他们能够得救。
是这样的心。 그런 차원으로 여러분 들어가시면 너무 행복한 要 거예요. 进入这样，如果是进入这样的境界的话 그래서 呢， 그런 是非常幸 차원으로 福的。 들어오시면 如果 아버지의 进入这样的境 깊은 界，那么 사랑을 就 알게 会 돼요. 知道神的更 아브라함도 深 아버지의 层的 그 爱。 사랑을 알았기 因为 때문에 亚伯拉罕知道了我们父神的这样的爱，所以呢，在神要审判所多玛和摩拉的时候呢，屡次向神面前祷告祈求，得到应允。50人、45人、40人，不是任何人都能够在神面前这样祈求祷告的。因为亚伯拉罕知道了神的这样深奥的爱，所以能够献上如此的祷告。 저도 그렇습니다. 我也是那样的，因为我知道神的深奥的爱， 정말 이해할 所 수 以呢， 없는 真的是无法理解的事情呢，我也是祷告， 이렇게 凭着 해가는 公义得 거죠. 到应允，我也是这样做的。 그렇다여 即便 하나님과 如此，不 똑같은 能拥有 인성을 与 가질 神 수는 同样的 없습니다. 人性， 하나님은 온전한 신성을 因 겸한 为神拥 인성을 有 갖고 계시기 兼备 때문입니다. 完全之神性的人性， 온전한 인성이 从 나오고 完全的神性中折射 온전한 出 인성에서 完整的 신성이 人性， 나오지요. 从完整的人性 사람은 中 온전한 彰显出 신성을 가질 完 수 全 없기 的神 때문에 性。 인성 역시 因为人是不能拥有 하나님과 完全的 같이 神 될 性，所 수는 以 없습니다. 人性也不能跟神 그렇지만 一样。但是 마음이 根据 영으로 변화되는 心灵成 만큼은 就 하나님께 속한 灵的程 신성을 度， 받을 能 수 得到 있지요. 属于神的神 신성이 性。 임한 만큼 根 인성도 据得到神性的程度 달라집니다. ，人性也会有所不同。 여러분이 사복음서에 大家 기록된 好好查 예수님의 考 모습을 四 잘 福音书里 살펴보면 面所记录的耶稣的样子，就能理解神的神性和人性。 놀라운 권능을 베푸시되 神彰显惊人的全能，却不炫耀；不能容忍不义，却温柔。 信心的先知们中，以利亚、以诺、亚伯拉罕、摩西就充满了属于神的神性和人性的层面。因此，以利亚活着被提，以诺在这地上也与神同行。 亚伯拉罕被称为神的朋友，摩西与神像是朋友一样说话。这样的境界是非常深长的境界。但是呢，大家也没有说大家是不能进入的。圣经里所记录的呢，都是能够成就的。如果进入这个境界，父神会非常的喜悦。如果达到亚伯拉罕的信心，父神 会不喜悦吗？如果成就了像摩西一样的信心、以利亚的信心，那么神不会喜悦吗？会非常喜悦的。那么神说，摩西一个人不跟这出埃及的1000人来换，不跟这出埃及的所有的人换摩西一个人。那么我们父神的心，我们要理解。 为什么我们父神说出埃及的那么多的百姓也不与摩西这一个人换？也就是说，我们父神是非常珍惜属灵之人、全灵之人，所以呢，能够得到父神的爱，全灵之人，然后呢是属灵的人，所以呢不跟100个人、1000个人来换的。神是视为非常宝贵。 按照神的话语无条件的顺从，该离弃的都离弃。神说要重用成为这样的大器皿，要阿门和顺从。期待在各位当中也能出现许多成就全灵而完全能与神的性情有份的人。因此，奉主的名祝愿所有圣徒都能进入灵。 말씀을 상고하시며 통성으로 기도하겠습니다. 사랑과 은혜가 풍성하신 아버지 하나님, 아담과 하와에게 가지고서 지어입히시는 아버지의 사랑을 깨달으며 또 우리가 선악을 알게 하는 나무를 따먹음으로 인해서 이제는 영생을 하느라 또 선악을 알게 하는 나무를 아버지께서 또 그런 섭리 가운데 또 막으셨던 모든 것들을 보면서 아버지의 더 섭리한 뜻을 깨달으며 우리의 사랑을 깨달을 수가 있습니다. 우리가 아버지 사랑하여서 더 충만하게 달려갈 수 있는 만민의 성도들에게 도와주옵소서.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영상을 통해 준비된 당자님의 환자 기도를 받으시겠습니다.
아프신 분들은 아픈 곳이나 연약한 곳에 손을 얹고 기도받으시고 아프지 않으신 분들은 가슴에 손을 얹고 마음의 소원을 위해 믿음으로 기도받으시기 바랍니다. 할렐루야 전능하신 사랑의 아버지 하나님, 이 시간 기도하는 모든 성도님들 위해 안수하여 주옵소서. GCN 방송 시청자들이 인터넷과 화상을 통해 기도받는 지교회와 지성도 그리고 전세계 하나님의 자녀들 위에도 시공간을 초월하여 역사하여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믿어지는 믿음을 주시고 부정적인 생각과 의심의 세력을 물리쳐 주옵시며 모든 시험 환난도 물리쳐 주옵소서. 머리부터 발끝까지 오장 육부 뼈 마디마디 온몸의 신경 조직 세포 등 아픈 곳마다 성령의 불로 태우시고 근본의 빛으로 역사하여 주옵소서. 예수 그리스도의 이름으로 명하노니 원수마귀 사단 모든 질병 균 연약함아 물러가라. 빛이의 문 모든 불친 난치병도 성령의 불로 태워 깨끗하게 역사하여 주옵소서. 말라리아를 비롯한 모든 풍토병도 물리쳐 주옵소서. 깨끗함을 입을지어다. 감기, 기침, 열, 몸살, 독감 등 각종 유행성 질병도 다 물러가라. 어떤 유행성 질병 균도 틈타지 않게 지켜 주옵소서. 위암, 폐암, 간암, 유방암, 자궁암, 대장암, 피부암 등 각종 암과 에이즈, 백혈병, 뇌졸중, 고혈압, 저혈압, 심장병, 폐병, 위장병, 당뇨, 부위병, 피부병, 갑상선, 질환과 모든 염증도 깨끗하게 하여 주옵소서. 소아마비, 중풍, 관절염, 디스크도 온전케 하여 주옵소서. 요통, 두통, 신경통을 비롯한 모든 통증은 사라질지어다. 간질, 자폐증, 우울증, 조울증, 노이로제 등 모든 정신질환도 물러가라. 모든 마비된 것도 풀어지고 일어나 걷고 뛰지어다. 눈도 잘 보이게 하옵시고 귀도 잘 들리게 하여 주옵소서. 소경은 눈을 뜨고 귀머거리는 들으며 병원은 말을 지어다. 각종 사고 후유증도 깨끗게 하시고 부러진 뼈도 붙여 주옵소서. 화상 입은 것도 온전케 하옵소서. 화기야 물러가라. 열도 물러가라. 아버지 흉터도 나지 않게 역사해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마약을 비롯하여 각종 약물과 독극물 중독도 깨끗함을 입을지어다. 죽은 신경과 세포가 살아나며 죽은 자도 살아나게 하여 주옵소서. 잉태의 축복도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잉태 축복을 받으라. 예수 그리스도의 이름으로 명하노니 원수마귀 사단 하늘 공중 곳에 잡은 악의 영들아 물러가라. 그의 사자들도 물러간지니라. 이 땅의 악한 영, 더러운 영, 거짓되고 간사한 영, 이간질하고 미혹하는 모든 어둠들은 물러가라. 모든 흉악의 결박을 풀고 어둠아 물러가라. 빛이여 임하라. 아버지 하나님, 부르짖어 기도할 수 있는 능력을 주시고 죄를 버리고 성결될 수 있는 능력을 주옵소서. 영혼이 잘된 같이 범사에 잘되게 하시고 가정의 복음화도 이루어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한 주간도 모든 사고와 재앙으로부터 지켜주시고 불통이 없는 형통한 삶을 살 수 있도록 축복해 주옵소서. 성령의 불담으로 천군 천사와 주님의 불꽃 같은 눈동자로 모든 하나님의 자녀들과 가정, 일터, 사업 등을 지켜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학생들에게 지와 명철을 더하시고 공부도 할 수 있는 뜨거운 마음과 열정도 더하여 주옵소서. 마음과 생각을 세상에 빼앗기지 않도록 지키시고 하나님을 뜨겁게 사랑하는 학생들로 축복하여 주옵소서. 하나님의 자녀들이 먹으나 마시나 입으나 무엇을 하든지 하나님 앞에 영광 돌리는 삶이 되게 축복하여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나는 하나님을 만났노라, 처음 했노라, 응답 받았노라, 축복 받았노라, 간증하는 입술이 되게 역사하여 주옵소서. 아버지 하나님 감사합니다. 홀로 영광 받으옵소서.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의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아멘. 만민찬양 180장 사랑 네 번째 곡을 부르시면서 준비하신 헌금을 드리시겠습니다.
眼中的泪滴，那最后的气息，那最后恩主目光。将一切舍于我的主，无己又无私，完全的爱。永不能忘记的那慈爱，拯救了我和你。这就是爱的真谛，就是全然的舍己。他形象和他的行迹，我永远不能忘记。这就是爱的真谛，就是全然的舍己。他形象和他的行迹，我永远不能忘记。那永远的爱。드린 예물을 위해서 기도하겠습니다. 为了现今献上祷告。 아버지 하나님 11조 드립니다. 여러분으로 감사임을 드립니다. 생일 감사임을 드리며 구제로 또 찬조로 드립니다. 지시의 방송 헌금, 건축예물 드립니다. 온라인 예물로 각종 헌금 드립니다. 몸 바쳐 드립니다. 기뻐 받아오시고 이 시간에 친히 안수하여 누르고 들어 넘치도록 축복해 주옵소서. 마음의 소원 이루어주시며 간구와 기도에도 응답해 주시길 원합니다. 가정과 일터 사업도를 지켜주시고 축복해 주셔서 더욱 11조가 불어나고 감사의 조건이 넘치는 축복을 주옵소서. 행한대로 심은 대로 30배, 60배, 100배 이상으로 축복해 주옵소서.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다 같이 주기도문 하심으로 금요철 예배를 마치겠습니다. 하늘에 계신 우리 아버지여, 이름이 거룩히 여김을 받으시오며 나라의 임하옵시며 뜻이 하늘에서 이룬 것 같이 땅에서도 이루어지이다. 오늘날 우리에게 일용할 양식을 주옵시고 우리가 우리에게 죄 지은 자를 사하여 준 것 같이 우리의 죄를 사하여 주옵시고 우리를 시험에 들게 하지 마옵시고 다만 하게서 구하옵소서. 나라와 권세와 영광이 아버지께 영원히 있사옵나이다. 아멘.